先开始就是这大树六轻的这绿蚁丝的这工厂啊，又过来拜访毒气这件代志呢，讲即马好这婚姻馆政府裁定，爱天刚因是五月份火烧的时阵啊，三座这废弃的燃烧塔，有哪来同一时间发生这各种的意外，准哪来拜访讲会致癌的毒气，这超过标准有几啊倍？虽然这大树有表示讲因唔是故意，啊不过即马这婚姻馆的这环保局认为讲因的数字确实就是安尼，所以维持。就是讲，台塑爱来停工。台塑六千五月十二号意外大火，厂区内绿蚁丝厂因为电缆线被烧掉跳电，三座废弃燃烧塔同时嘛来冻机，导致致癌的绿蚁丝和二氯乙烷气体排放超过标准值两到三倍。当时我们在环保局在查证的时候，是到底是哪一个厂跑，同时有制程当中同时有产生这两个东西，我们当时还不能十分很确定，所以我们就用陈述意见的方式，就是给。台塑去陈述。雲林縣環保局表示，台塑提出的電視內容表示氯乙烯和二氯乙烷兩種氣體，是因為跳電無法度經過廢氣燃燒塔焚燒分解才會外泄，並不是故意的。但是雲林縣環保局強調，有害動物排放超過標準值證據明確，也是維持原本的財法面臨停工。我們認為廠商提供的這個理由，只是以這個所謂的跳電來搪塞，而且超出作業管制標準的事實俱在。所以我们在今天六月九号，我们会把这个处分书正式的递送到厂商的手上，然后会请他文到之日起，要立即停工。文管府在五月二十七号大动作莅临台塑氯乙烯厂和南亚海防总厂五个厂区，六月一号必须要完全停工，但是一直到五号只有南亚的异壬醇厂停工。不过管府强调是为着环境安全，拖延到六月二十号来实施。但是氯乙烯厂停工的公文上交稿，就必须要马上来实施。记者吴雄，云林报道。